大家好，我是陈哥，今天给大家讲的是船长哈洛克。故事发生在遥远的未来，人类在宇宙中不断扩张，总人口达到5000亿之多。由于没能与异星文明和平共存，人类的发展开始受限，甚至有衰退的迹象。大家开始想念地球妈妈，金窝银窝不如自家狗窝，全都扎堆要回到地球母亲的怀抱。但地球奶不起这么多孩子，于是各方势力之间争端不休。为了调解这场战争，名为联邦盖亚制裁的统治机构应运而生，地球被它封印起来，成为圣地，任何人都不得进入。宇宙海盗哈洛克船长就是在这样的背景下诞生的。相传他和他的海盗船与暗物质结合，都拥有着不死之身，100年来不断地打击着联邦舰队。虽然船长不会死，但他的手下却会，所以经常要停留下来补充新的船员。男主就是这样机缘巧合来到船上，成为海盗的一份子。这次海盗盯上了一艘联邦军舰，顶着对方火力直接来一次硬碰硬的亲密接触。接下来是双方船员之间的肉搏战。话说这么发达的文明，还在玩如此落伍的枪战游戏，这跟现在打仗你扛着一把小米加步枪上去有什么区别？男主进入机船内部，遇到了一名联邦士兵，士兵在他眼球内植入了监视器。原来男主是他们派来的卧底，任务就是刺杀船长。他是联邦舰队指挥官的亲弟弟，曾经因为她的丈夫导致哥哥下半身瘫痪，出于愧疚对哥哥唯命是从，所以自告奋勇来当卧底。事实上他根本不是名合格的卧底。海盗船拥有自我修复功能，也不需要补给能源，因为船上配置有精灵族利用暗物质开发的永动装置。下一次任务很快就开始，在一颗陌生行星上安装第99座次元震动弹。执行任务的是男主和另一名妹子。根据理论，用100座震动弹分别引爆100个宇宙节点，就能使时间倒流，让一切回到最初的模样。男主正偷偷拔枪准备干掉他，阻止这个计划。突然地面开始摇晃，原来底下有只巨甲虫在活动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男主又改变了主意，一脚将妹子贴到赶来接应的飞船上，自己则差点死在地下。这时哈洛克船长闪亮登场，救起了他。男主却突然拔枪相向，此时船长展现出宛如燕双鹰般的口才，三言两语就将这个墙头草拨到了己方队伍。最后一个时间节点在地球上，联邦舰队当然不会轻易让他得逞，派出大批舰队包夹海盗船，从四面八方朝他开炮。没想到这是个全息投影，军舰反而被自己误伤。这种僵尸操作，要不是在侮辱指挥官，就是在侮辱观众。之后他们又在土星外围发现了海盗船，第二批舰队随即跟上。这时海盗船上的男主和哥哥开了个视频聊天，他想用嘴遁劝哥哥放走船长，真是个愚蠢的弟弟。指挥官不屌他，直接祭出大杀器攻击海盗船，结果这也是个全息投影。随后真正的海盗船终于出现，火力全开，横扫联邦舰队。经过此役，指挥官和大批士兵都成了海盗船的俘虏。男主负责去劝降哥哥，对方却说出船长曾经犯下的不可饶恕罪。船长曾经也是联邦舰队的一员，负责打击那些想回到地球的人类。但是在见证到联邦高层偷偷移民地球的肮脏交易后，他一怒之下朝地球发动了攻击。在被联邦舰队围攻走投无路之时，他祭出了最后一招，释放船上的暗物质，包围地球，想将它变成真正意义上不可进入的圣域。可惜一顿操作猛如虎，直接将地球毁灭。现在看到的美丽蓝色星球，其实是用全息投影伪装的。些许伪装的地球毫无生机，丑陋不堪。之后船长和他的船在与暗物质融合后获得不死之身，毁掉地球让他觉得很是愧疚。于是他接下来决定毁灭宇宙。没错，引爆100个时间节点的后果不是让时间倒流，而是毁灭一切，让宇宙重来。听完哥哥的话，男主决定背叛船长，回归联邦。他释放出大批的俘虏，开始从内部反攻海盗。风水轮流转，这次船长和部下反而成为联邦的阶下囚。联邦试图吸走船长和海盗船上的暗物质，果然船长变得虚弱起来，不死之身估计也快没了。就在即将对船长公开处刑之时，这时男主又一次变化，破坏了行星装置，救出了所有的海盗。原来他先前在地球上逛了一圈，采到了一株野花，这不正说明地球正在慢慢恢复生机，人类还有希望吗？反正墙头草总有100个理由为自己的摇摆找借口。接下来海盗们吹响反攻的号角，海盗船突破重围往地球飞去，船长打算揭穿联邦的谎言，让世人看到地球的真正面貌。这次联邦军的所有战力悉数出动阻止他们，但又有什么用呢？海盗船成功破坏全息卫星，将地球的原本面貌展现出来。男主则广播昭告全宇宙的人类，同时向大家灌输心灵鸡汤。地球上发现了新生的野花，证明我们还有希望。联邦的高层一看，这还得了，决定启动毁灭性的木星光束炮击毁海盗船。虽然这样会导致在同一直线上的地球也被误伤，不过不怕，倒是再投影出个地球出来，作为大家的精神寄托即可。船长察觉到他们的意图，让海盗船往其他方向移动，以吸引火力，使地球避开了光束炮的连带伤害。随后海盗船回到地球，在刚才战斗中指挥官牺牲，死在了男主怀中。船长将男主选定为继承人，将100个震动弹的引爆按钮交给男主，以后若是人类再次犯错的话，不要犹豫，直接按下那个按钮，毁灭一切吧。
我信你个鬼！你这分明是想甩锅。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后期男主和造型和船长极为相像，似乎在暗示他就是年轻时的船长。不过影片中并没有明确指出具体怎样，谁知道呢？作为 CG 电影，这画面还是很逼真的，就是剧情幼稚且逻辑不通。船长的动机至始至终让人觉得不可理喻，男主的墙头草属性也让人无语。最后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一个道理：路边的野花不要随便采。